我知道我们当中有一群朋友是从伊甸来的嘛，你知道吗？当我们去服侍那些不可爱、很难被爱、很难接受爱的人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很辛苦。但是当你在神的爱里面，你已经先得着了这个爱的时候，你在给出去的时候，就像如果你的口袋没有半毛钱，你要给出去容易吗？很难。可是如果你的口袋你知道你已经有了1000块、10000块，人家说：“哎，你可不可以10块给我？”你的感觉是怎么样？容不容易啊？就很容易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当我们在我们的聚会之前，当我们在我们分享讯息之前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我们先享受我们在神里面被爱。阿们。这是我们服事的原动力。当你被爱，当你在这个敬拜当中跟主连接的时候，你发现神在你身上的任务，神在你身上的托付，突然之间变得容易了。好不好？我们今天要来分享一个主题，叫做进入神的命定。如果你有圣经在你的手上的话，我想请你翻到创世纪第1章，应该是在你圣经的第1页或第2页而已。所以不要找太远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是那种习惯把圣经翻起来说神啊就是这里的人，那你今天一定找错地方了，因为就在第1页而已。这样翻通常翻不到第1页的。好吧，我们来看创世纪第1章第27、第28节。今天我有个很重要的任务，就是尽快结束。那如果熟悉我的人都知道，我讲话都很长的，所以你们要配合我讲，今天讲话要快一点。创世纪第1章27到28节，我们一起来念起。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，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。神就赐福给他们，又对他们说：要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治理这地，也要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和地上各样行动的活物。你知道吗？这是神的什么创造？那时候地上有没有这些动物啊？有没有人啊？那这些东西怎么创造的？神的什么？神的话，也就是说什么？神的话可以让那个没有的变成什么？有啊。神的话可以让没有的变成有。你有想象过吗？我们要叫我们做成什么事？人家很说哇，那个艺术家很有创意啊，很能够创造东西。可是很多时候你发现，其实我们的创意是从哪里来的？是从我们知道的东西，我们可能叠上一点点，哇，看过什么叠上一点点，除非从哪里来，从神那边才能够有一个新的东西产生。你知道吗？魔鬼是没有办法有创意的。魔鬼做的事情是什么？魔鬼做的东西是把有的东西变成什么？扭曲成另外一个样子。所以我们看到的好像没有听过，好像是一个新的。但是什么？因为它被扭曲过。你想想看，我们周围很多你觉得一些新的，好像尝试新的很好玩的，其实常常是什么？被扭曲的。比如说，很容易让青少年上瘾的是什么东西？网络毒品。其实你知道吗？神喜不喜欢我们有快乐的感觉？喜欢。可是用了毒品之后，那些年轻人觉得哇，这个好新哦，好棒啊，从来没有试过。可是事实上，是不是已经被扭曲了？当他们使用这些东西，当他们成瘾的时候，这些东西已经开始在扭曲我们的心灵。所以你知道吗？创意是从神来的，只有神能够创造从没有到有。可是魔鬼常常借着这些东西来扭曲。那你有没有问过，为什么魔鬼要扭曲这些东西？为什么魔鬼要扭曲这些东西？我们待会会更多来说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在诗篇33篇里面第9节到11节，经上说神说啊，因为他说有就有，命立就立。耶和华使列国的筹算归于无有，使众民的思念无有功效。耶和华的筹算永远立定，他心中的思念长存万代，万代长存。你知道吗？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这就是说，我们刚才说神创造了一个东西，创造了之后会不会就不见了？就不会不见。
见。当神创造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就一直流下去。所以我们刚才说，魔鬼为什么要扭曲这些东西？因为他说，耶和华创造的东西，他会永久长存。耶和华创造人，他在这里，我们刚才念到创世纪第1章里面，他说他造男造女，就是什么赐福，是吧？所以神要给我们的祝福会不会离开？神对我们要祝福的心意会不会改变？那如果神对我们要祝福的心意不会改变，那魔鬼能够做什么？是不是魔鬼进来就是要扭曲这个祝福，让你的祝福不再变成祝福？因为神心里就是说祝福，祝福，祝福。我想要祝福人，可是魔鬼知道，如果人没有走在神的命定，人没有走在神的旨意里面，人没有了解神要给他的是什么时候，当他们走出了神的旨意，那个祝福就变成什么？就变成祝福。你说国峰牧师你怎么这样子讲呢？我讲一个例子，你一定听过。你记得摩西在要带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吗？有一天神告诉摩西说：“你去告诉那些埃及人，我要开始下那个冰雹了，石头要从天上打下来。”他说什么？可是以色列人要怎么样？把他们的牛牵回家里去。你想，如果要是以色列人不听从神的命令，他还把羊啊牛啊留在外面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可是这些人是以色列人呢？你说他不把牛羊带回去，一样会被打死吗？你说这个时候摩西已经给以色列人律法了吗？给了还是没有？有人点头，有人摇头。律法什么时候给的？在西奈山上。所以这时候他们还在埃及，给律法了没有？没有。所以你知道为什么保罗说，我们虽然好像不知道什么是罪，可是罪已经在我们里面发生功用。为什么？因为神的定义是要祝福我们的，可是魔鬼想要偷窃这个祝福。他知道他没有办法改变神要祝福人的心意，他不会说神隔天起来说我给那些行权告坏，看这个人啊不喜欢他，不想要祝福他，算了，我本来决定给他的祝福，我今天就把它收回来放在口袋里，等到我明天心情比较好的时候，我再来祝福你。神从来不改变。可是魔鬼知道，如果隔天早上心情起来，你的心情就很不好，你开始跟你的家人吵架，你开始心情很不好，骑摩托车乱骑乱冲乱撞，你会不会得到你的祝福啊？你就得不到你的祝福。虽然神的命定、神的旨意一直是要赐福给我们的，但是如果我们没有走在神的旨意里面，如果我们容许仇敌把那个偷走的话，那我们就很可能离开了神的命令。所以我们刚才说，神的话语中有大能力，是有很多他自己的命令在我们的生命里面。可是你有没有发现，有的时候你觉得要得到这样子的祝福，要得到这样子的能力，要走进你的命令里面，如果你说康牧师啊，拜托你啊，好不好？这个人需要被医治，你可不可以帮他祷告？我就想说，康牧师很有能力啊，所以他按手这个人会不会好？会。会不会？会。会不会啊？会。好像这个教会没什么信心。会不会啊？会。那如果叫你自己按手呢？会不会？会。声音量立刻减一半，会不会啊？会。是不是？你有没有发现，有的时候当要应用在我们身上的时候，神的应许没有改变，可是当要运用在我们的身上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自己的一些观念，在过去的时间里面，仇敌在影响我们，在扭曲我们，在偷窃我们。仇敌不断跟你说，只有传道人做得到啊！你看，只有康牧师那么有恩膏的人做得到啊！所以啊，你自己要做，没有办法啦，没有办法。你看你自己，连骑摩托车都会闯红灯了，没办法啦。你看你今天的服饰，你早上出门之前，你心情才有发过脾气，没有办法啦。